小姨老发现了一堆秋蘑菇，哎，两堆呢，妈呀，哎，好几堆呢，这才看光看着一只，这个没看着，妈，这都让我给踩的，哎，你看，哎，那个这，哎，真好，看你捡的吧，哎，小张，你捡你捡，我不捡，我给你捡的，我不捡，哎，这还有，看看，可以，看看，再来，秋蘑菇，哎呀，这一小片儿遇到了，对呀，看这片儿没有啊。嗯，真过瘾。哎，那个谁呢？哎呀，这不容易啊！哎，这还让你给踩了这两根，踩倒了。哎，我还捕捉的哈，我光看着那一堆儿，那底下还真就没看着。哎，看呀，那个好看，看看，哎，张磊，看看。哎呀，这一大朵的。过瘾吧？过瘾，全松松毛了哈。嗯。哎，这个，哎，这个，哎，这是。我连根拔起。对。哎呀，这个胖了啊！你看多好看啊！别抓好，妈，这小眼睛，瞅不着。这小眼睛，看看，那快去戴眼镜。你瞅，你这这，妈笑死了。在这站着都瞅不着。哎，你看它这样多深呐，顶扒这个松松毛的。嗯，踩吧。哎，像小鹿角似的那种长的。三针呢？这可真是三针，太少了。哎呀真不容易。要不这玩意儿这么贵呢。那还有，就看到，太过瘾了，今天没白来。是吧？嗯，踩着真磨了。得劲儿啊！亲自踩了就得劲。对，这是秋磨。秋钉，秋磨。踩这玩意儿过瘾。啊。钱不钱的不重要，就是过瘾。不是也重要，真好看。嗯，哎，一老那眼神咋那么好呢？他应该有。哎，体格也好，眼神也好，经常跑山的人行，嘎嘎的。这在山上采蘑菇很考验眼神的，你就这么瞅，一般人是瞅不着啥的，蘑菇混在这里根本瞅不出来。啊。秋天这叶子都黄了，那你秋天这色儿蘑菇不跟这叶子一个色儿，就瞅不出来啊，好有点。你看这一片全是叶子，你上哪扒拉去啊？眼神不好根本不行。这又发现一堆蘑菇，但是不知道这是啥蘑，反正不是真蘑。那边还有一堆，那一对比就对比出来了。又遇到一小片儿，但这个蘑菇不是特别棒实，这是好像浮蘑。不像秋板那样胖乎，但是也行。哎呀，出来吧！都是。庞宇，过来，这边有点。没看到你的影啊！我都看着你了，快点。我刚才踩了一小堆真蘑呢。是吗？对，这边都是那啥的，都是浮膜，踩着了，踩点好的。你别挑肥拣瘦了，这点都不错了。你看我捡的，你看我这里捡的，刚才。你挺厉害，你这个不都是好针膜浮膜吗？对，这个就是有点湿，不要了。撅根撅掉了就扔里了。啊，哎呀。怎么长那个石头上了？嗯，像苔藓似的吗？嗯。哎呀，这蘑菇太惨不忍睹了。这块还有呢，你看。有，这体有一小片儿，要我能叫你过来吗？上面这还有呢。这个好点儿，有的都不好了。嗯，这一片，哎呀，不少啊！哎呀，越来越多，哎，一片在这儿。哎呦。现在过来呗，叫呗。过来，妈。这边有点蘑菇，过来，你看这一小片儿，看、啊、这都是，哎呀，多过瘾！啊，那边那都是，还有这儿，没有哈，哎呀妈，你看这全是，但都不是秋钉，都是浮钉啊。咱这山秋钉没秋啊？不知道，你看这全是，这都是，这像种的似的，这放了吧。你压我蘑菇，
啊，俺俩碰上窝子了，快！哎，都踩不过来。哎呀，是吧？哎呀，都看见了。捡吧。快来来，快来快来。这是秋蘑菇吗？浮蘑，都是浮的。那浮的也行啊。但粗杆儿它粗多呀。不太好看，但是多。啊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踩一个。让你踩一踩一堆，来吧。在那块蹲呢也。这块也是，这不也是吗？啊，都是。一蹲就不用起来了，这遇到小片儿就过瘾了。你看这样也挺好看的，嗯，总比空手强啊。哎呀，秋蘑菇可得劲了。那秋蘑菇可好了，不容易啊，遇到这小窝的。你看一扒拉全是。嗯。过瘾。你的哎呀。但是啊，都不用挪地方。哎呀，大雷走到旁边这个也有。这么富裕的仗从来没这么打过，是吧？全是，多过瘾，跟自己家种的似的。哎，发现个金蚕，这是真正的活物。野生的，山上的哈。哎呀，这有点膈应，太胖了。多肥。癞蛤蟆。这蘑菇，踩不着太好的小头啊。这就不错了。嗯。这核桃多大呀？嗯，这个都过瘾了。这大核桃，是吧？越大哈。啊。这核桃捡点行，鸭蛋大核桃赶上鸡蛋了，比之前那些都大多了。嗯，这捡鸡蛋这玩意儿好玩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秋天上山你不带空手下去的，反正踩不着蘑菇就走得了。那这又发现一堆蘑菇，看这个蘑菇，它是长的是一条直线，我们管它叫烫的蘑，就长着一趟。这是白色的，这种有点像。这是冻蘑，哎，小冻蘑太小，哎呀，他怕给它揪坏了。这可是纯野生的小冻蘑，可好了这点。哎呀，哎呀，看我这个，看，啊，看这倒树上全是，有点小是吧？嗯，剩两个牙子，让它多长长。行，这又遇到了一堆。这不知道是啥蘑菇，挺好看的。到家了，我们还捡了几个松塔，看这多好，还捡的各式各样的蘑菇。这是我捡的玩的。啊，挺好。你看这是啥呀？我不认识，我看挺好看的。这是那个植物的果实呗。别乱吃啊，这个可不能乱吃。嗯，不吃。你看，我还捡个这色紫色的蘑菇，你见过吗？哎呀，虫子！看这紫色的蘑菇，嗯，紫色的，没见过。小黄蘑，刚好不知道能不能吃。真好。